家好，看一看啊，现在在我旁边的这只母犬啊，它已经发情10来天了。它刚来我们家的时候还在流血，血的颜色还特别的红。就在今天早上，我去看了一下它的那个血的颜色的话，已经变得成那种淡粉色。而且大家如果说想看这个狗狗到底能不能配，还要看它后边这个。看它这个外阴这个地方，可以用手去摸一下啊。如果说已经软的话，就赶快去带它去做个排卵。这样的话，基本上排卵值能达到70%以上啊，说明这个时候就可以让它去交配了。所以说，等一下咱们把种公拉出来，然后让它们稍微接触一下，就可以做交配了。好了，去玩会儿吧。再把它俩都放在这个里边啊，在外边的话跑得太开了。这个母犬，你看。公狗直接就不理了啊，跑一边玩去了，对这个母犬一点兴趣都不感啊。小公狗，哎，你看，但是母狗的话比较好，还是对它是可以的，比较稀罕的。你看公狗，对它不太感兴趣，老是跑，转这转那的，根本就不理它。现在了啊，你看已经交配完了啊，你看种公的话就在旁边逗啊，逗着这个母犬，但是这个母犬的表情你看，一脸嫌弃，根本就瞅都不瞅它一眼。都说公狗是渣狗，我感觉这个母犬也挺渣的，就在旁边转着，它也不走，嘿嘿嘿，哎呀，你看又开始逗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话视频就拍到这儿吧，下期见。